各位青春制作人们，这是送给你们的一首小诗。我现在想把它唱给你们听。我呼唤夜空借一次魔法，把所有星星装进你梦话。月光下的耳语，现在牵我的手吧，想陪你吹过寥寥宇宙风，在每个时空的和你始终亲吻你，拥抱你，只想你在我左右。青春有诗有歌，又有你。我是少城时代训练生陈俊宇，青春制作人们，请给我力量吧！晚上7点，天刚好黑了。这个无限可能的夜晚，想跟准备向他告白的你分享一首曾轶可的《有可能的夜晚》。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开口，只需要跟他说一句话。就像歌里唱的那样，如果要我开口，只能说一句话，让我成为你的有可能。告白加油！大家好，我是邓超元，我是 Dreamcatcher 的韩东，我是胡彩豪，我是黄晓云，我是王以太，我是王铮亮，我是歌手王子格，我是肖汉宇，我是徐新文，少城时代的申浩，陈俊宇，佳琪，白丁就要参加《青春有你》第3季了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他们，能够多多为他们加油，也祝愿四位弟弟在节目中遇到饮食问题都要刚下去，少睡多练，希望呢他们在《青春有你》的舞台上展现出精彩的表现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